许多人为了看那几秒钟的日落，不惜是远赴山上海边。或许夕阳最吸引人的不是眼前景致的变化，而是心中那小小的浪漫吧。位在屏东的关山夕照景观平台是当地观看夕阳西下最有名的地方，每到日落前，附近总能够看到成群的人潮以及车潮。由于地处一定的海拔高度，视野能够最大限度地俯瞰到海平面，整片海从湛蓝到橘红，最后变成闪着月光的黑，每个层次的变化都尽收眼底，这般的诗情画意怎么能够错过呢？